这个叫什么？羊排卷。哎呦我这是啥呀？牛板腱，鲜牛板腱。哎呦我兄弟们，兄弟们，前两天狗哥给咱办点事儿啊，今天找地方请他喝点，他说他要吃火锅，他家全不全肥啊？嘎嘎全没有，我跟你说，嘎嘎全肥。上学那前儿就在这吃，那上学前我怎么没吃过呢？上学前儿你都在江北住。啊，兄弟们，这是3楼子，这些车停这儿不怕贴条啊？最近贴的不挺狠吗？啊，那家咱也吃过，啥没吃过呀，兄弟们？有一样东西你没吃过啊，就这个呗。妈，这全是蒜啊，都行，放哪儿都行。来什么锅底啊？咱们清汤锅吧，他家的清汤锅老牛逼了。羊排肉，手切内蒙羊肉，来个牛板腱吧，来个虾饼，天儿哥来个午餐肉，小白猪午餐肉，冻豆腐，松风山干豆腐，这都是有名号的呀。这个甘肃，妈，他家来挺远是吧？他家这东西，来个海鲜，海茸，你看来一个，我太爱吃了酸菜。肉串是不是再烤2个呀？咱一样4个吧？行，行了吧？糖蒜，啊，糖蒜，还得来主食。面片，打点调料，兄弟们。他家的牛肉酱好吃。这个，咱来1碗牛肉酱就行呗，秘制麻酱，这没多些了。你好，那个麻酱一会儿再来点，香，来点小葱，喝点3漏，兄弟们。我先尝尝它这个调料，看看它的芝麻酱到不到位啊。挺香。哎呦，我操，是不是香？它这芝麻酱，我操，兄弟们，它这芝麻酱行。来，兄弟们，喝点白啊！来，兄弟们，加1。手切羊肉，兄弟们，这个是肥牛，这个叫什么？羊排卷。上菜了，兄弟们，海参呢？海茸， 3沫汤，兄弟们，香吗？挺鲜啊。来他家必须先来口原汤。它这个清汤是带咸蛋的，这肉真漂亮，兄弟们，一桶都是肥牛，也给它往里扔点。哎呦我兄弟们，我们满足了这个。哎呦我太爽了，兄弟们，好吃吗？好吃，整口来。过瘾。兄弟们，加1。这糖蒜颜色挺深呢。东的啊，酸菜缸都放下边，我太爽了，兄弟们，真好吃。好吃啊！好吃，真好吃。哎呦我这是啥呀？牛板腱，鲜牛板腱，这真权威，兄弟们。牛肉串，羊肉串，来吧，一人一串分。先来口糖蒜。哎呀，它这个味儿挺好啊。哎呦我操。来个串，兄弟们。这串还行，主要是这个芝麻酱和那个羊肉实在是太盖住了肉串的锋芒。肥牛，兄弟们。来一个酸黄瓜，他家自己做的酸黄瓜。哎呦我操！看黄瓜做的，酸黄瓜，兄弟们。哎呀，水果黄瓜，太做的，酸黄瓜好吃，口感挺好。把这个扔里边。哎呦我，小盒给它关上。来，兄弟们，蘸点芝麻酱。哎呦我，哎呦我，真他妈滋味。你再来口牛肉酱，贼他妈带劲。下点这个手切羊肉，兄弟们。等肉的功夫整一口吧。这羊肉瞅着挺肥啊。来，兄弟们。我感觉那个牛肉好吃，那个牛肉太全美了，太漂亮了。哇，兄弟们，这个牛肉好吃。天哥把冻豆腐下来。哇，再来点这个松风山干豆腐啊！不知道它跟红螺县的干豆腐哪个更权威？这个叫什么来着？这个下点的，长得有点像茄子呢。没吃过这玩意儿，兄弟们。好吃，嘎嘣脆啊，挺脆，哏揪的，很淡的那种海鲜的味道。对，上海的味道我知道。
尝尝这个干豆腐啊，兄弟们。双刀春霞前2天给他儿媳妇骂了，双刀春霞是谁呀？他妈疼奶。为啥叫双刀春霞呀？年轻的时候那是道上起的呗。道上混过，那太混过色块，太牛批了。能有2把刀呗？对，就在腰间别着。年轻的时候，你真的。我狗哥挺权威，啥都知道。能给我这里来一点吗？好，谢谢。我也少来点。这汤咋的？下个面条。我现在已经吃饱了。吃饱喝吧。干了吗？干不了。兄弟们，看这个午餐肉，一瞅就能好吃。哇，这不是一般猪。好吃。网上有卖的。干了啊！服务员，咱家有啥酒？啤酒，这酒挺好喝。你半杯就行。哎，对，哎，它这酸菜缸挺沉的，最爱吃酸菜。道理。哎呀，这么多呀！哎呦我，还有哎呦我，没了。酸不溜的，我就愿意吃这样酸菜。那酸菜不酸啊？那有的酸菜就不酸。给我一个赞同，说个赞同，好多火锅店的酸菜都不酸，给我一个赞同。那不好，那样不好。你比火锅店底下卖，我们家饭店不好。啊，它这个有点鲜味了。那里面有海鲜。这个酸菜好吃。啥玩意儿？行吗？哎，太棒了，太棒了！哦，酸菜真好吃。粉儿和酸菜，酸菜粉。哇！哎呦，我操，这太绝美了！我操！他家这几个特色都都不错。他家这个冻豆腐也是，空有点大。哇！南方有冻豆腐吗？有，火锅店也有。但它是冰箱冻的。那这是不也是冰箱冻的吗？不是，这空点不是，看着不像。那它是怎么冻的呀？自然冻的。对，那夏天咋办呢？夏天那不知道了。还有你不知道的呢？你不知道？是冬天冻出来的，完了冻1年的。你说的冰雪大世界的冰？这是啥呀？面片，现抻面片。现抻面片。啊，就是这么一抻就完事儿了。咱不那个晃悠哈，行不晃悠行，要不然容易套我脖上。套脖上完你把麦克挂脸。我被套过。来呀！要人家说加1，兄弟们。而且它3加。哎呀，这个面片挺权威啊。能播吗这段？面片好吃。我来点牛肉酱呗。冻豆腐啊，兄弟们。行，看这个。啥酒啊？不是。哇，没了。合影呗，大哥。老看你发干啥？我的荣幸啊，我的荣幸。我就老看他那个拿着到哪喝酒，拿着酒杯。好，感谢。这儿呢，杯在这儿呢，杯。你看，就是这个杯。看本人这人瘦了啊，瘦了，是不是？啊，嚼槟榔呢。啊，行，权威人士，此时是商务再派，嘎嘎一嘎子。谢谢啊。感谢，加1。啊，这酒挺好喝，好喝，这酒不错。兄弟们，咱们撤了啊，嘎嘎权威，咱们江湖路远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